能破坏十台阶，拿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om。 那么今天我们来玩一张恐怖解谜地图，张地图名叫做末班地铁。那么在游戏开始之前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边的初始房给到些什么信息吧。先来看下这边游戏版本 1.12.2 OK， 然后这边写了什么东西啊，关于地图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关于地图好了。末班地铁，作者 LTC， 这是本人正式发布的第三张地图。本人水平不高，能力有限，也没有制作特定的资源包，如果达不到您心中恐怖地图的标准情节量，本地图纯原创作品，情节如有同于各类文献小说，纯属巧合，地图内情节纯属虚构，请勿模仿，再次感谢您的下载。好，然后这边有规则，先来看一下规则好了。冒险模式，接下来是成文规定，请务必阅读遵守。单人游玩，亮度最大，开启音乐，根据剧情发展游玩，游戏内存在指定的合成台，很多物品可以通过合成台获取进一步信息，这是解谜的关键。所以在这款游戏里面，我们需要通过来制作物品来解谜。好的，这边又写什么东西，开始游戏。 OK， 那么大家如果喜欢这种恐怖解谜地图的话，不要忘记一枪的赞，给我留下一个三连，点赞过一千的话，我们就继续找些好玩的恐怖解谜地图玩大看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游戏吧。 Let's go。 这是哪里？我在一家生物研究公司任职，看了看表，已经11点多了。公司除了我一个人也没有，今天的工作差不多完成了，还是赶紧走吧，否则一会儿就赶不上最后一班地铁了。好，所以现在一个人都没有，我们收拾好我们的东西，赶紧回家，快赶地铁了，快点！地铁，赶地铁了，赶地铁了，这边要干嘛？我怎么出去来？等一下，我怎么？哦，这边有一些东西是吧？哦，好。生物研究室备用钥匙可以放在铁块上面，已经开始解谜了吗？OK， 往这边走。哎，出来了！漆黑的街道上只有地铁站，有着微弱的光。快去地铁站吧，地铁站约20分钟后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公交卡。地铁站不是地铁卡吗？怎么是公交卡？出口进站，这边这边。走。公交卡。安检人员也下班了吗？我刚到这边工作没多久，也许就是下班了。什么声音？老鼠。呼，检票口。不对，丢错了。这里开了。哎，怎么又给我一张啊？公交卡什么意思？没关系没关系，居然让我赶上了最后一班车，从最后一节车厢上车吧。来了。哎呦，好累啊，赶紧找个座位坐下。欢迎您乘坐地铁一号线列车，本次列车开往叉叉方向，列车运行前方是叉叉站，下车的旅客请提前准备好。我要坐到终点站，太累了，还是先小眯一会儿吧。末班地铁爆炸了，怎么回事 啊？该死的，那是什么声音？看样子好像是出事故了，去前面的车厢看看有没有人。这么背，我加班加到这个点，坐车回家车居然还爆了。这边是什么？合成台，可能我们需要合成一下东西了。先往前看一看有什么别的东西可以那个。这边是什么？这个，这可以拿吧？行李箱钥匙。前面怎么有死人？等一下，这是司机的尸体，看起来像是因撞击而死。地铁内太黑了吧？况且还在隧道里，还是先想办法开灯再寻找线索吧。想办法开灯。这边是干嘛啊？这边是开灯的，对不对？哎，等会这边下面有东西吗？没有，这边应该是开灯的。然后我现在要想想办法，要合成一些东西。这东西可以用吗？安全锤，能破坏玻璃，所以我可以跳出去。这边有行李箱，有红石，能破坏空气，可以放在绿宝石上。什么叫能破坏空气啊？我们先把这个放到。这里去好了，先接通一下电源了。好，这样子总算亮堂了，可以四处走走，找找出口了。很好，安全锤。先破坏玻璃吧。我们先往这边出去。刚才这边有看到那个，哦，这里有路可以出去了。好，但是我下去了是不是就上不去了？先下去吧。好黑哦，这里是什么？旅客紧急避难所，有人吗？没人，往那边走吧。这边是干嘛的？售卖机，卖什么？没东西卖，空的，可以破坏掉。售卖机，哦，有了，蜘蛛网。啊？啊？
还有别的吗？还有别的吗？哎，有药水，一瓶不知名的药水，好像是碳酸饮料，还是不要喝为好。这一看就是治疗药水。好的，拿上两瓶吧。不知道有没有什么 BOSS 战争？这边是什么？这边是空的吗？好像是空的，继续要跑酷。嗯，我们可以去另一边看看啊、哦，对不对？这里是哦，这里可以进来。好的，过不去吗？那往这边挖去，挖开就行了。这是什么？砖？手机？屏幕碎了，没有信号，俨然一块烂铁。啊？这里呢？没东西。好，这里有个门呢、啊。所以我没有办法做一些东西。这边有路可以走。施工人员休息室，有人吗 ？Hello， 我被困住了，有人吗？毒马铃薯。哦，可以找到旅客紧急避难所的钥匙了。有人吗 ？Hello， 有人在吗？有书，修理工的日记，看一下。叉叉月，叉叉日，这几天连夜下大暴雨，隧道的顶部竟然能渗出水来，有时候滴答个不停。过几天轮班的时候，我得上报一下，这肯定是个巨大的维修工程。今天我的几个同事发现旅客紧急避难所那边的电话全部都瘫痪了，我们鼓捣了半天没有任何起色，只能祈求这几天别出事故吧。然后我就这么背就出事故了，对不对？我就是出事故的人。发射器拿着吧。好了，这边应该没有什么其他的东西吧。走，我们先去那个旅客避难所看一下。那边是什么一大片地方啊？先去旅客避难所，还是我们先往那边去看一看？我觉得我们先去那边看看好了。这边很多蝙蝠。哦，这边可以踩。等一下，看起来像是一个废弃的车站，渗透着阴森与恐怖。我还是进去找找线索吧。乱纸屑，一堆纸屑，收集九个可获得完整的纸。好，现在有八个，收集收集。哎呦，这边是干嘛？嗨，屁，是让我们那个做一个什么某个数字还是某个字母，能破坏十台阶，拿着。不是，哎，他把我工具吞走了。不是，等一下，坐着。完了，怎么办？卡 bug 了。啊！你出来还我东西，还我东西，还我东西。完了，后面有东西吗？后面好像有东西。算了，到破十台阶的话，我们那个创造破坏一下好了。啊，这个 bug 真的是卡得我好烦啊！十台阶，我目前还没有看到十台阶。这边有什么东西？活性，这什么东西让我们做东西吗？哦，光碟，上面糊了一层厚厚的灰尘，好多东西可以拿哦。怎么了？门开了？嗯，这个门开了，公共厕所？不是吧？不是吧？救命啊！我的道具就不应该拿在手上的，天哪，好像没有东西。什么地方开了？这里，这里。 OK， 纸条，倒着念才珠啊，倒着念才是珠，什么意思？两侧密码墙均输入正确的密码即可触发机关。哦，所以是让我们收集这个纸条，对不对？然后这边是什么？这边有字母吗？所以有没有乡下乡？没有，这边应该没东西吧？我感觉这边会有一些纸头之类的，我们再去看一下，看看有没有纸条之类的。这底下刚才没仔细看了，有木质匕首，可以攻击，所以说我们会遇到危险，对不对？好的，这边就探索完了。我们要记一下那个台阶，到时候用那个创造破坏一下。好。我们现在要去旅客紧急避难所，到现在没有看到十台阶啊。好，开了开了开了。这里是紧急避难所吗？使用说明，该房间使用说明，由于本隧道长度较长，灯光设施欠佳，
若发生紧急事故，救援人员可能无法第一时间赶到施救，故搭设此旅客紧急避难所。如若发生重大事故，请前往此处拨打电话并发射信号弹表明位置，等待救援。切记听从指挥，不要惊慌。好，还有一本书，配方：信号弹发射器、粘性活塞。哦，做一个信号发射器，对不对？粘性活塞、发射器，还差一个信号弹，我们找找看啊。有，可以合成了，对不对？可以合成了，可以合成一张纸。垃圾分类，人人有责。这里是干嘛的嘞？这里是干嘛的嘞？这里有东西吗？这里是干嘛的嘞？不知道。这边是干嘛的？洗澡的吗？这是干嘛的？电话亭。我们先去合成一下吧，先去合成一下。那个 OK 过来了。合成台可以合成这个吗？可以，上面写着字母 RP。哇，我要找那么多张纸条啊。这边好像已经没有东西可以看了，但是我这边看到有观察还有合成平台，所以我可以把这些写的字的给它抹掉吗？擦去灰尘，露出512的字样。然后这个砖块有什么用啊？这个手机应该是没有用的。然后这个呢，我倒掉了饮料，瓶内壁的 R 字样格外显眼，所以有个 R 了，对不对？ RRP 现在有这些了。然后这瓶还有，这瓶也是 R， 什么意思？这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512跟 RRP， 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只要按应该就可以了嘛，试试看吧，去试试看，万一就只有这几个数字呢，对不对？好，走。原来它这个设计的还不错，它可以就是跟这个游戏内的一些道具互动，它这种互动是比较特别的互动。好，不错。然后再，哦，不是这个厕所，是这里。作者知道我是个男的。RRP 对不对？这边有两个 R 吗？没有吧，就一个 R 啊。什么意思 ？RP 开了，五一。二，哦，某处发生了变化，哦，可以了，成功成功，那就对了，瞎猫也能碰见死耗子，所以哪里变了呢？我好烦，这某处发生了变化，我怎么知道哪处发生了变化？哦，这上面开了，啊，我就说这个地方有梯子，它肯定不简单。Oh no， 怎么这么像啊？通往死亡的道路啊！等等，啊，你是谁？为什么打扰到我的生活？哦，我是一名乘客，地铁出事故了，所以我就往这边走走。你是谁？为什么不面对面交谈？哎呦，吓死我了！你不要往前走了，我怕你会被我吓到。不不不，你认真跟我谈，没事了。你认真跟我谈谈了。怎么是坟墓这边？哦，石台阶在这里，石台阶的作用来了。等一下，作者不好意思，那个只能开创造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先挖掉，先挖掉，然后我们切回来。好的，这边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要开创造啊。那么之前我找到了一个铁镐，但是那个铁镐被一个怪物吞走了，所以我没有办法，只能用创造来开了。OK， 好，有信号弹，哦，我可以去做信号发射器了，让他们来救我。这是什么东西？问号问号。好的，穿上吧，这衣服不是他刚刚穿的衣服吗？我穿死人的衣服真的好吗？哦，算了，赶紧离开这个地方，太恐怖了。走，我们去做信号弹，快 ，Go！ 信号弹发射器。信号发射器可以放在铁块上。铁块。哎，我刚才有看到过铁块吗？仔细回想一下啊，头脑风暴，快！没有。铁块在哪里啊？我估计是他们施工队那里面啊。我猜，盲猜一下，有可能是这里面，这里吗？哦，对，这里。对，这里，我就知道，来，走起！救命啊！没出去！哇，那是什么声音？开始了，要塌！哇哦！发生什么了？哇，这是在哪？哎，你谁？哦，救援队来了！嘿，到站了，小伙子，这么晚了，不着急回家吗？你是不是做噩梦了？我看你满头大汗的，原来是场梦啊！哎，可是我的手机为什么在你手上？发毛，
全身发毛什么意思啊 ？OK， 那么大家如果喜欢这种恐怖解密度的话，不要忘记一枪点赞，给我留下个三连。点赞过一千的话，我就继续找些好玩的恐怖解密度玩 .com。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 ，See you， 拜拜。